全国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飙股偷台车》，我是王明松，带你快速赚大钱，切来啦！台股啊，上中下洗啊，你也跟我说，老师，台积电基本面这么好，为什么啊？一家烤肉，大家全部都遭殃。来，今天早盘啊，最高涨91点，你把台积电拿掉，开盘啊就开个小红盘而已，起5点至10点。然后就开始往下杀哦，杀了140几点哦，从这里一路杀下来哦，台140几点哈、哦，最后中场怎么样？中场啊涨啊小跌26点，把台积电拿掉还是跌了70-80点哦，这就奇怪哦。本周啊大丰收，孟老师告诉你啊，来，为什么大丰收？还记得我昨天告诉你什么吗？你吼、哦、1月15号礼拜四吼、哦，这涨啊吼、哦，跌15点哦，开高走低哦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早盘在卖股票啦，先卖再买吼、哦。来，注意看哦，这涨啊吼、哦，今天早盘我们先解码股票，叫你不要去追吼、哦，拜托哦，这什么叫做无良心吼、哦？我不只叫你卖股票哦，我还叫你不要买股票哦，等它杀下来再买。那原因是什么？我传真稿一定有写哦，你不用紧张哦，你自己慢慢看哦，你会发现哦，有您真好。为什么我叫好诶？因为今天在杀哦，很奇怪哦，打开龙台，台股明明没有杀，可是所有股票都跌翻了。那在跌的时候呢，你根本不会害怕啊，你是不是数钱呢、啊？跌过来跌钱，啊跌几点了？啊继续跌，数钱啊，数钱啊，数到。手抽筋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告诉你起标点，买在起标点，赚到快翻掉？让你看到买到赚到，我老师啊，今天给每个人都把这样讲啊。请问你告诉我谁最准呢、啊？你改用卡头想看卖去研究一件代志对啊？你看这么久的节目，谁最准？公开操作，真心负责，会买会卖，让你看到赚到啊！来，我会强调一遍哦，你如果第一次看哦，你可能不知道啦，可是如果你长期看，你就知道哈、哦。我会告诉你起标点在哪里，我会告诉你股价为什么它会飙，它飙涨的原因是什么，你就不会只买一张啊。然后呢，带你卖在高点啊。上礼拜我怎么告诉你的？德英，我改东西啊，下一波最飙的生技股，因为指标已经喷出第一档黄金交叉，没人看好哦。老师，承德东洋出代志啊，没有人要买生技股啊，我都跟你讲过啊，我再讲一遍啊，赚大钱啊，一定是少数人的专利啊，你一定要当少数人，你才有办法赚大钱啊，有影无？我讲跟你骗过，啊，无人敢买哦，大家拢惊到要死哦。我带你买生技股哦，而且我带你买哦，不是乱买，是买一档，而且最标，就这几年，而且要告诉你下一波最标的生技股。有没有？我没有告诉你他为什么会飙，我没有告诉你他为什么会飙，我有没有告诉你他为什么会飙，我有没有告诉你他为什么会飙？那我告诉你起标点在哪里？生技新药大标股，指数买进多单底部起标，在这啦，上低点遐啦。然后呢，买完之后哈，半个小时之后就拉上去喽，拉上去之后洗了三个小时，直接。亮灯涨停板，哎、欸，台股跌22点呢、欸。1月9号礼拜五，生技股哦、喔，没人敢买哦。我的生技股涨停板，亮灯涨停，底部起标，暴牢继续赚。1月12号礼拜二、礼拜一跌37点，半弯卡继续飙，市场最飙，快速拉到涨停板，再炒到15分钟，10分到15分钟就涨停板哦。老师，那也这么快啊，收盘啊，不用看盘了。隔天呢？隔天你根本就不想起来啊，搁在困啊。公二再度的涨停板，两天两只全市场最标，是不是全市场最标？底部起发动，两天两只涨停板。1月13号礼拜二，你根本不想起来，因为它根本就不会开嘛，跳空涨停。
你有看过这么飙的股票吗？速度这么快，开盘就涨停板喽！拜托的哦，谁最准？我要强调一遍哦，我讲讲一摆哦，你是要赚钱哦？你要让自己哦，每天都有赚钱的尴尬。什么叫赚钱的感觉？不是当天你赚一下，明天就没有了哈、哦。你要找到、啊、全市场最飙的股票。然后你会发现每天都很高兴，很开心，很高兴哦，因为每天都在赚钱呢、啊。一二三，礼拜二第三根涨停板，三连三次涨停板，飙翻全市场，果然全市场生气最飙，有没有？是三连三次涨停板，底部发动三天三只。11月14号礼拜三，台股大跌51点，哇，你敢会惊？你敢袂惊？你连看都无想要看，唱有关涨停板生气最飙，有没有最飙？德英再度攻上涨停板，4天4只，果然全市场上后标标第一名的公司，有没有？标了4天哦，标了4天哦，到1月15号礼拜是昨天哦，昨天哦，你知哈、哦？半根涨停板哦，串翻了哦，已经怎样？我们预告，我连科讯的角力孔，他们放大一下，注意看，怎么玩用下？已经4天5根涨停板了，赚翻了，你可以做什么动作？不会每天都叫你抱着啊，公开操作让你看到买到赚到啊！来，为什么要卖？因为它是在压力嘛，你摘嘛，你摘嘛，哎，买在起标点呢，买在起标点，5天的时间快要5只涨停板呢。那么老师你跟我讲，这还要讲吗？你改研究，你改研究，买在起标点呢，为什么不是买在这里？为什么不是买在这里？而且买在这里，买完马上大赚，然后在这里卖。老师，你跟我讲，麻烦导播啊，不会登机场的 VCR 乱翻的，我不会带你去追了啊、哦！你自己看到涨几根涨停板了，还要追吗？你自己慢慢看，你自己看。我不要让你追，我再强调，再讲一遍哈、哦，我不是那种死抱活抱的人哈、哦。什么叫看到买到赚到？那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很简单哦，今天早上一大早拉了半根涨停板，冲到125之后呢，顶在这里就上不去了、哦，马上被打下来。后来后面三个小时连续30次都来测试124块，而且都过不了哦，而且连续测30次哦，代表这里是压力啊，你不用紧张啦，因为今天收盘还是涨啦。你有看过这么飙的股票吗？欢迎到我家现场，那我清楚了，有没有公开操作？有没有人买在起标点，知道它为什么飙，然后赚到翻掉，还要事先预告，让你卖最高啊？因为老师耐得准啊，有无？我讲过啊，不是死抱活抱哦，没有用哦，三大保证哦，一定要让你看到买到赚到啊！怎么做的？就是带进一定带出，保证带进带出，买得到卖得掉。请问你告诉我，千年台股在杀有什么关系？靠要紧，继续数钱，继续数，数到手抽筋都没关系啊，有没有？老师啊，今天就是落啊，我嘛知影落啊。本周大丰收，那下礼拜嘞，我请你跟我重新出发。我再讲一遍哈，全新的主流准备要发动了，全新的标股准备要启动了，你要不要跟上？我都帮你准备好了哈，你一定要跟上哈，跟上我的脚步哈。还记得昨天我怎么告诉你的？卖股票对不对？不是卖一档而已哈。来，不用害怕啦，那没什么通好惊啦，这个你才要害怕啦。1月6号礼拜二难得跌225点，惊到要死，对不对？利用台股大跌布局下一波的主流。请问要说，今天有跌这么多吗？没有啊，就算从高点下来，也不过147点呢、啊。来，当所有人的话救人的时候，你应该感到高兴。台股大跌200点，有够难得啊！啊，重点不是台股跌200点很难得，重点是台股跌200点，你的股票还逆势狂飙、哦，而且还拉到涨停板哦，有没有？如果你买对股票，把人的话救人，你的心情很嗨，你一样很 happy， 高兴到流口水啊！哦，不用再研究哈、哦，为什么要买哈、哦？大跌还叫你买，1月7号礼拜三，我还要买涨30点，隔天
积极的作为，大涨150几点，压回来边惊全 A 打赚到做梦都会笑，又跌37点，一箭双雕继续涨停，到又暴涨75点，赚钱啊！就从现在开始啊！我知道你在想什么了，老师啊，我都没相信啊，结果嘞，真正去一直去，要安怎？没关系，我带你买新的。到今天，到昨天了啊，叫你先卖一趟哈。行情来了，我不会让你错过哦。但是不是每天买股票，该跑的时候我会叫你跑，不能追的时候我也不会叫你去追，很清楚哈。有没有？艾坤老师，跌200多点真的会大赚吗？这是1月6号，礼拜二，这台股大跌225点，跌最多的时候。你说老师跌200多点你在干什么？我们在数钱呐，在升级啦。为什么？哎，老师，涨停板，你的涨停板你才拿出来讲，拜托哎，拜托哎，我什么时候告诉你的？你放假前后你再买的是这档股票，放完假还是买这一档哦。12月32日，光通讯小霸王4991环宇，它的技术形态准备突破，它的周线低档黄金交叉 ，PA 功率放大器跟光纤元件高阶技术制程，会不会飙？你一定要知道一档股票它为什么会飙哈。我今天告诉你起标点，如果你不敢买，你只买一张会不会大赚？不会大赚的。我再强调再讲一遍事情哈，为什么一定要告诉你起标点在哪里？为什么要告诉你它股价为什么狂飙？我还强调一遍哦，我要让你看到买到赚到哦。所以说，我会告诉你起标点在哪里，我要让你知道它为什么要飙，它飙涨一定有原因。我再给你三大保证，保证带进带出，买得到卖得掉，保证绝不凹灯，所有操作一定有凭有据，你收到跟我收到，保证一模一样。安利有清楚不？可不可以？老师，为什么它会飙？三重大底买进，是还没飙，你不用担心哦。放完假它也还没飙哈，加码哈，有没有？啊，你有发现放完假台股暴跌哦，就在跌200多点那一天它喷出了，就奇怪哦。偏偏就在台股大跌200多点的时候它涨停，有没有？还告诉你要买要快，过高，再飙，再拉涨停。有没有？月九号礼拜五又拉到涨停板了，台股还是跌啊！你别紧张啊，标股一棒接一棒，掌握 PA 高阶技术，一路飙。1月12号礼拜一又狂飙，台股大跌又狂飙，有没有？啊，你问老师，我知啊，原来伊的飙是因为伊的营收创新高。我那个废话啊，那个你看我跟我无，我就是把酒痴迷过。12月营收公布破纪录，哇，这么好啊！好有什么用？我就跟你讲啊，哈，赚大钱一定是少数人的专利哦，千万不要跟他一窝蜂哦。当所有人都告诉你他很好的时候呢，我怎么叫你？我怎么告诉你的？我还有别的，你不用帮我抬价，我请你卖股票，我请你卖股票哦。来，我们把这放大。环宇节后几乎天天涨停板赚，节后天天狂飙，赚翻了获利落袋。紧接着不要动哦，不要动哦，紧接着转到英业达。5个月大底卖进多单啦、啊，那些小魔哎，拜托哎、欸，前一天哦，1月13号礼拜二哦，还在飙哦，然后换到音乐打怎么办？1月14号礼拜三哦，哎，1月14号礼拜三台股跌51点哦，音乐打涨停板，你不是等到它涨停板，看到它涨停板专起停，所有报章媒体都说音乐打很好，会为差我，和你心谈一下，因为怀疑啊，别太飙了，飙赚太多了哈。那你卖了之后呢，你资金一定要有一个停泊的地方，你一定要赚哦。我再强调，再讲一遍哦，你只有股票爱赚钱哦，每天都要赚哦。每天都要有赚钱的感觉哈，有没有？所以说你怀宇卖掉的钱不能放着哦，马上换到英业达哦。前一天我叫你卖，怀宇有没有叫你去买英业达？然后英业达1月12号礼拜三有没有涨停板？那重点不是这个、啊，重点是什么？不要恭贺了，卖个恭贺。1月15号礼拜四哦，长安有个被涨停板啦哦，台股拉尾又被涨停板啦哦，赚钱你们可能就好哦，每一个人都要帮你抬轿哦，然后呢？
你从上面看到现在，从早上看到晚上，报章媒体头版头条全部拢利多，拢讲足好个哦。我甲你讲啥？我送你五个字啊，强不过三天啊，有清楚无？抢钱成功，获利落袋。我们预告，我们预告。然后呢，换股马上再赚。我们预告，我们一样啊，麻烦导播播在镜头的微信。我送你五个字啦。来，我不用赚很多啦，抢钱成功，获利落袋。赚完寰宇买英业达，接着英业达开始飙涨停，今天又快要涨停，先跑一趟啊！全方位飙股，短线的飙股，英业达抢钱成功，获利落袋，有没有？是马太奇教练，是再度大赚，是不是赢得很轻松啊？不管他后面会不会飙啊，那不重要啊。因为你已经赢了啊，因为你已经赚大钱了啊。请问你告诉我，从这里到这里已经几根涨停板了？已经几根涨停板了？你该省哦，该去省哦，自己算哦。然后紧接着，到底几根涨停板了？欢迎到我要请教不？啊，那个探个探个绩效对不对？是不是每天都有赚钱的感觉？那请问你告诉我，你一天赚钱好不好？高不高兴？开不开心？两天都赚钱，三天赚钱，一整个礼拜都在赚钱。那要放假之前呢，开始在算钱啊！你昨天晚上就开始在数钱了哈。啊，我们中国人很奇怪哈，有一件常常会这样子哦，钱太多哈，都在省省省，省完了，搁点省，搁点省，错阿姨啊，数钱啊，数到手抽筋。来，放完假，从头飙到尾。换到英业达继续狂飙，请问你告诉我，就算今天的英业达继续涨，那又怎么样啊？你都已经赢嘛，你已经大赚了嘛？那德英嘞，赶快从上礼拜飙到这个礼拜，专起牛熊熬飙诶，涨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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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半根，叫门啊！你看规矩啊，十几只涨停板赚到外翻票了哈，那、啊、你说还没赚到嘞？没有关系哈，我们一起来哈。跟着我们一起来哈，重新出发。我再讲一遍哦，我再讲一遍，我强调一遍哦。每一天都要有赚钱的感觉，因为每一天都是全新的开始，都是新的机会。如果这个礼拜你没有赚钱，没有关系，好好的去放假，跟上我们的脚步。下礼拜跟着我们一起来大赚，因为我帮你准备好了。下礼拜我们一样天天涨停板，底部黄金交叉指标已经喷出去了。如果你还赚了，这个起标点，请你务必把握。如果量大赚，请你务必要把电话拨通，跟上脚步，你就会大赚。进广告。哎，秦先生，拍谁啊？暂停一下。哎，你刚才不是才去过？阿叔唔知影有人介绍你上到村的粉是醉的。阿都嘿啊，古稀市场的阿良介绍的啊。大哥，来路不明的烟很多是走私的，运送过程中可能浸泡到海水，品质会变差。没有检验的烟、焦油、尼古丁都很有可能超量，而且啊，还逃漏烟酒税以及健康福利捐。贪便宜、输健康、不惧脑、吸戒烟。您准备好了吗？为了您的荷包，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，心态一定要改变，改变才有机会，改变操作迷思，投资才会赚钱，让您稳健获利，这是我们的承诺；让您安心操作，这是我们的保证。马上接通电话，改变你投资的命运，02-8101-0600。您准备好了吗？为了您的荷包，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，心态一定要改变，改变才有机会，改变操作迷思，投资才会赚钱，让您稳健获利，这是我们的承诺；让您安心操作，这是我们的保证。马上接通电话，改变你投资的命运，02-8101-0600。杀了一个我，还有千千万万个我。杀了一个我，还有千千万万个我。滚开！你
发了一个万，还有千千万万万个啊！做好环境清洁，清除积水容器，才能免除登革热的威胁啊！毁了我的家，就没有千千万万个我了。欢迎到我家现场啊！想清楚，只有谁可以帮你赚钱？再强调一遍哦，不用紧张，不用害怕哈，指数压回是很正常哦，不然大刚的气耶哈。可是你要知道，你要很清楚一件事情哦，你一定要买对股票。如果这个礼拜你没有大赚，那下礼拜你一定要想办法让自己大赚，因为每天都是新的开始啊。这个礼拜没赚，我下礼拜要赚啊。赶快做正确的决定哦！股神巴菲特告诉我们，你将来有多少钱，就决定在你现在的决定。赶快一百万哦！你若买唔到股票，我甲你讲，你甲我讲，昨下你若做唔到代志去买股票，啊，今仔日咧，莫你去嘛讲，你讲台积电，你昨下买台积电啦，啊，你若无买台积电的咧，今仔日啊哭出来哦！买错股票，只要一个月吼，跌三三八赔三三八就好了，你的一百万只剩下六七万哦，哎，血汗钱不能乱赔啊！可是如果你买对股票咧，不用一个月就赚三三八。啊，你的一百万变怎样？一百三十三万啊！你跟我讲，上礼拜你买德英，到这个礼拜五天的几乎五只涨停板呢。我问你，问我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啦，十张就好啦，莫讲十三只，你莫买一百张，三十张你要一百万啦。啊，那十张嘞，上少嘛三十万，对不对？你的一百万变一百三十三万啦，可不可以做错决定？千万拜托你不要做错决定哦，唔当为着要省小钱哦，赔省一点点小。小钱哦，结果赔大钱哦，哎，得真的得不偿失哦，一定要做对，一定要买对哈、哦，让自己每天都有赚钱的感觉，哦，那感觉是很好的，自己想象一下哈、哦。那重点来了哈、哦，很多人会害怕哦，老师啊，我真正唔敢买啊，人甲我讲，我拢敢买一张尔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不知道它起标点在哪里啊，即便你知道它起标点在哪里，你还是不敢买啊，你还是只能买两张啊。我会告诉你起标点在哪里。除此之外，我还要告诉你它为什么狂飙。当你知道股价飙涨的原因跟理由，而且领先全市场早一步知道，你敢不敢买？哎，你就敢买喽！不是一张两张哦，是十张二十张哦，最起码哦。再给你三大保证，让你更有信心、更有把握。那你告诉我，是不是每一档股票都一样？你会发现哦，每一档股票都一样哦。啊，是不是真的每一档股票都一样？台积说起标点。为什么它会飙？我都有讲哦，不要再研究了，不要再浪费时间了、哦。台股大跌哦，还在飙，我老师要不要卖一趟？不用卖一趟了。啊，结论我不讲了啦、哦，哎，不重要了啊、哦。连续飙了六天，六七天，我叫你卖，不要再研究了啦。会买会卖啊，这个我跟你保证过的啦。每一档股票都一样啊。我卖是在哪里卖？啊，这不重要哦。飙这么多啦。啊，我就跟你讲过三大保证啊，我带进一定带出啊。所有股票一定买得到，一定卖得掉、啊，对不对？还是每天公共送的，还需要隔空每天打完底起标点，然后告诉你飙涨的原因，结果它真的狂飙，那、啊、你又赚到了，所以每天都大赚。哦，不用再等了、啊，我老师啊，到底可不可以买？我不用急嘛，你等它洗完嘛，万一再洗半年呢、欸？你们的气笑，统芯嘛，赶快，光通、光通讯加 LED 双主流，统芯买在起标点。告诉你他为什么狂飙，看清楚哦，全世界没人知道有什么也飙哦，我就跟你讲啊、哦，没有人知道哦，是买在起标点，就告诉你他飙涨的原因，啊，重点要飙，我今天就没时间了哈，讲啊紧的哈，该卖的时候我有带你卖一趟哈、哦，来，我们看快一点哈、哦，涨这么多了，穿了关翻掉了呢，他还是世界第一啦哈、哦，拉回之后他还是世界第一，可是重点来了 ，Just do it， 为什么？因为价位又回来了，大量长红支撑，我恭喜拜哦。赚大钱的、啊、一定是少数人的专利，别人不要，我要。阿廖行政哈，千奴，当他在休息的时候，千奴要不要？起标点，告诉你飙涨的原因。啊，有没有狂飙？啊，要不要追？不用追啊，我给你弄下，我给你弄下，我给你弄环宇啊，环宇有没有狂飙？我给你弄环宇，环宇有没有狂飙？环宇有没有狂飙？环宇有没有狂飙？阿公完嘞，环宇烫完嘞。买音乐打对不对？哦，又喷出了。哦，你来看哈、哦，自己慢慢看哦。重点一下，强不过三天了、啊。昨天大家都在抢音乐打，我叫你卖音乐打，卡准，拍谁哦？就是这准哦。啊，英德英诶，不用研究哦，起标点，告诉你飙涨的原因，最后股价飙翻天。
昨天直接让你看扣讯，告诉你他在压压力，画清楚哦。安尼有准无？惊死人！我老师那也这准啊，那也这准啊。这个礼拜哦，我真真正是摊个变形啊，数钱数到手抽筋哦。你还没赚的没有关系，跟我重新出发。下个礼拜我们一定要赚最多，掌握底部起标的起标点。指标已经喷出了，现在就等它股价喷出。如果你想大赚，如果你想翻身，那记得跟上明松老师，让明松帮你赚大钱。祝各位操作顺利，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您准备好了吗？为了您的荷包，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，心态一定要改变，改变才有机会，改变操作迷思，投资才会赚钱，让您稳健获利，这是我们的承诺，让您安心操作，这是我们的保证。马上接通电话，改变你投资的命运，02-8101-0600。您准备好了吗？为了您的荷包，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，心态一定要改变，改变才有机会，改变操作迷思，投资才会赚钱，让您稳健获利，这是我们的承诺，让您安心操作，这是我们的保证。马上接通电话，改变你投资的命运，02-8101-0600。您准备好了吗？为了您的荷包，为了厘清复杂难懂的趋势，心态一定要改变，改变才有机会，改变操作迷思，投资才会赚钱，让您稳健获利，这是我们的承诺，让您安心操作，这是我们的保证。马上接通电话，改变你投资的命运，02-8101-0600。肺炎链球菌平常可能会潜伏在人类的鼻腔当中，当我们感冒或者是免疫力低下的时候，就有可能会引发侵袭性的肺炎链球菌感染症。你知道吗？在台湾每12个小时就有一个人感染。接种肺炎链球菌疫苗就是最有效的预防方法。